感觉李玉东会和丁真很合得来，两个人都是很干净的人。看到这一段李玉东对暗号，我真的感觉他们说的算命先生说东东前世是一根仙草，或者前世是一个动物，今生是第一世做人，是真的。他的磁场太干净了，并且有一种十分亲近大自然的纯真。一个自小在草原在山里长大，一个见惯了城市的繁华，但都能从他们身上看到一种原来他们本该在这里的感觉。在大城市五光十色的灯光里，李玉东显得有些呆愣，但在无锡山间林木葱郁的石头上，真的有一种灵气，像那种自然万物孕育出的孩子，然后重归故里，试图唤醒孕育出它的自然。生长在溪边的仙草，所以喜欢溪水，向往阳光，渴望落叶的养分，哪个地方落叶多就去哪里。他们在自己的家乡像一个美丽的传说一样，都是如此的干净、质朴、纯洁，两个人仿佛天生地养的山河之子。